鸡冠油，好久不吃，一年多不吃了。一如既往的香，再来一半蒜。说啥？红烧大羊心，传说吃啥补啥，咱也补小羊心。嗯，香，我妈给我整的小菜，哇，是那个。土豆饭炒的豆角，有没有看出这个是什么的？嗯，哇，老好吃了。这个是带皮的，不带皮你们都看不出来。羊捆肠，太香了，满手自由。